失眠必读，庄子的空船理论醍醐灌顶，看懂开悟。看前记得点关注，从此修行不迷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空船理论？虽说它名为空船理论，但我觉得实际上就是一个寓意深刻的寓言，在很多时候都值得人们深思。那这个空船理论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这个故事是出自庄子的山木中的方舟记河，这是一篇极富道家哲学的寓言。一个人在乘船渡河的时候，前面一只船正要撞过来，这个人喊了好几声，没有人回应，于是破口大骂前面开船的人不长眼，结果撞上来的竟是一只空船。于是刚才怒气冲冲的人，一下子怒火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其实你会发现，生气与不生气取决撞来的船上有没有人。有时候你生气仅仅是因为对方竟然这样，竟然有这样的人，而非仅仅是那个人对你造成的伤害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应该尽量的放下对别人的偏见，更不要用一把你认为对的尺子去衡量别人的好与坏、是与非，也不要轻易因为别人影响到自己的心境。如果碰到一个奇葩，就要生一顿气，那就是自己跟自己过不去了。庄子说，不遣是非，以与世俗处。一个人看不惯的东西，人和事越多，这个人的境界也就越低，格局也就越小。空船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很多时候我们都要把别人看成一个空船。你被同事绊了一脚，就要想他一定是无意的。当你被一些垃圾人伤害的时候，不要想着去报复，更不能沉溺于痛苦之中，要把这一次的伤害当作一次空船事件。你是被一只空船撞伤了，而非是一个人有意开着船撞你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尽快的从愤怒和痛苦中走出来，尽快完成创伤后的自疗自愈，也才能不断放大自己的格局。叔本华说，针对别人的行为动怒，就跟像一块横在我们前进路上的石头大发脾气同等的愚蠢。这与空船的故事如出一辙。空船，虚己以游世。庄子说，对面一条船过来了，船上的人没控制好船，撞上你的船，这时你很可能会生气。但是如果那条船上没有人，是个空船从上游飘过来，你还会生气吗？庄子因此得出一个结论，人能虚己以游世，其孰能害之？意思就是不要太自我、太自私、太把自己当回事。一个人如果总是以自我为中心，太把自己当回事，那么就很容易与别人起冲突。一个人如果不把自己当回事，不以自我为中心，放下自以为是，放下偏见和无用的面子，谁又能伤害他呢？例如，在一个门口，你和一个人撞上了，你开口第一句就是你眼瞎，干嘛撞我？对方也会勃然大怒，因为他感到你的自私自利和不可理喻。就像你被一艘有人的船撞伤，如果你开口第一句话是对不起，您没事吧？结果就会完全相反，因为这时候对方感觉到的是一个空船，船上没有一个自私自利、不明事理的人，这样就不会有争执，更不会有伤害。从世俗角度讲，太看重自己，就容易与别人发生争执。如果有空船心态，则人生会少些纷争，人就少生嫌弃。从修行的角度讲，庄子说，虚己以游世，就是要虚己、外己、忘己，忘掉自己的私欲，忘掉偏见，这样才能不被伤害。不害物亦不害于物，不伤人亦不伤于人，最终走向大道。有时候是可以想想这些前人的哲理妙言。由于现如今生活压力真的很大，人在这物欲横流的时代里生存，很容易迷失自己，所以我们需要让自己静下来，让自己的生活过得更安心安逸一些。其实生活也没那么繁琐，没那么累的。愿每一个人都幸福快乐，安心安逸。